大家好，今天这支影片跟大家介绍在教室里学生们如何应用生成式 AI 进行学习。我们开始吧。首先，我们一起个别从文字型以及图片型生成工具，聊聊学生们在学习时较常使用且也容易上手的 ChatGPT 及 Canva。文字型的生成式工具 ChatGPT， 它是目前最为瞩目的工具，能理解并生成语言文字，广泛适用于助手、教育等多种领域。我们不仅能和 ChatGPT 对话，它还能生成我们需要的信息，解决我们大大小小的问题。接着，我们针对图像类生成式 AI 工具 Canva 进行说明。Canva 在使用上非常简便，只需输入想要的内容，它就会根据需求自动生成独特的图片。这种特性使其成为制作报告的常客。不需要专业的设计能力，使用者可以轻松地将文字转换为引人注目的视觉内容。生成式 AI 工具种类繁多，功能技巧也不断推陈出新，邀请大家利用官方或者线上资源不断更新学习。在掌握工具使用技巧之后，提醒大家在学习过程中使用生成式 AI 工具的时机，以及在使用生成式 AI 工具时特别需要注意的事项。工具的使用需要习惯及学习。常见使用生成式 AI 工具的时机是什么呢？以下提供3种。1. 写作辅助，学生们可以透过生成式 AI 工具来协助他们的写作。这些工具能自动生成文章、段落或句子，提供学生灵感、扩展思路，或帮助编写特定主题的内容。2. 程式码生成，生成式 AI 工具可以生成部分或完整的程式码片段。在程式码有问题或没有程式架构时，它可以辅助学习程式编码的学生解决问题。3. 语言学习，学生学习外语时，生成式 AI 工具可以提供翻译、语法建议，或是生成符合特定主题的例句，帮助学生更好地理解和应用新的语言知识。而在使用生成式 AI 工具需要注意的事项，以下整理了3点供大家使用参考。1. 生成式 AI 工具的限制，生成式 AI 工具虽然强大，但也不是无所不能。学生应该了解工具的运作原理，其在不同领域的表现，以及可能存在的偏见或错误。不该过分依赖，而是将它们视为辅助工具。2. 遵守学术道德和政策，学生应该遵守学校或教育机构的学术道德规定和政策。某些学校可能限制或禁止使用生成式 AI 工具，或者对使用上有限制。学生应该遵从这些规定，确保使用工具的方式合乎标准且不侵犯到他人的权益。3. 保护隐私和资讯安全，学生在使用生成式 AI 工具时，应该注意保护个人隐私和敏感信息，确保使用的生成式 AI 工具符合隐私法规，并谨慎处理个人资讯，不提供隐私资料给生成式 AI 工具。透过这次的短影音，我们知道了在学习过程中使用生成式 AI 的时机和需注意的事项。大家是否对于生成式 AI 工具有更进一步的了解呢？我们也会持续制作其他 AI 应用相关的影片或者办理相关讲座，各位可以依照自己的需求选择合适的影片内容进行浏览观看。更多的资讯也可以参考慈济大学 AI 赋能大学教育指引，或咨询相关单位。我们继续在人工智慧的世代获取更多人类智慧吧。